Denny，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 Sit with Denny。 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开价韩国品牌，那就是 Cleo。 那 Cleo 他们家的每一季新品呢我都有密切的在 follow， 然后我非常非常非常的喜欢他们家的任何彩妆，就是他们家的彩妆真的是我使用过那么多品牌是最不踩雷的一家。那刚刚呢你们已经先看到试色啦，这次也要分享的是这五支是他们新推出的高跟鞋缎面润泽唇膏。那另外呢还有推出三个不同颜色的，这个是他们家的三色立体腮红修容饼。现在很快来聊聊唇膏，这一次新推出的高跟鞋唇膏呢真的超级令我惊艳的。我们很快先来聊聊包装。 Cleo 他们家的包装呢我一直都非常的喜欢，我很喜欢他们家那种很干净简约但是不失时尚感的感觉。但这一次的高跟鞋唇膏呢我真的觉得说还有突破他们用所有的包装，他们这一整个系列的灵感呢是来自于高跟鞋，所以可以看到包装说它本身是雾面的质地，但是这边呢有做那种像高跟那种细跟鞋的那种跟型，然后这边就是做亮面的。它一个很特别的就是机关，那就是你要按一下上面这个红色的按钮，像这样啪，然后有一下高跟鞋的声音，打开之后呢转开就是唇膏。像这样子的设计呢我通常只有在专柜的品牌会看到，但是也因为它要维持就是全黑的这样子的一个包装，所以可能没有办法马上看到就是色号，色号它是以贴纸的形式在下面贴着的。转开里面你会看到说它这一次连唇膏的膏体的设计全部都有重新设计过，它不是我们很常见到的那种一般的那种切面的口红，它有做一个很细的那种马眼形状的那种切割，所以看起来真的很有时尚感，那种很利落的感觉。这一次 Cleo 他们推出的五个颜色呢都是很好驾驭的日常色，从裸色到桃红色到红色都是非常好驾驭的颜色。我个人觉得说这一整个系列呢是超级值得包色的系列。它的唇膏最厉害的地方呢是它的饱和度极佳，我那时候第一次涂在嘴唇上我真的完全吓到，它真的是轻轻一笔哦，像这样子非常夸张的饱和。然后他们这一次推出的唇膏呢属于缎面的质地，所以你可以想象说像我们平常绑那个蝴蝶结不是会用缎带吗，就是那种缎带的那种很有质感的那种微微的光泽的感觉，轻轻一上在嘴唇上它就会非常非常的服帖，然后你可以不用就是来来回回就是画很多次。我每次就是照镜子看我用的唇膏我都觉得说它让我想起就是你们大家有说过那种 DM 啊，那种印刷物的感觉，就是它是整个很像印上去的一样，就是很薄但是同时服帖但是又高饱和。这一整个系列的唇膏呢就是让我彻底爱上。这个唇膏在我嘴唇上很保湿而且不显唇纹，所以那时候我想说像这样子润泽保湿的质地啊会不会很容易掉色。顶着这个唇膏然后吃完苹果派，我的嘴唇上还有颜色。像这样子的唇膏呢居然可以让我吃东西没有掉什么颜色，我觉得这个是个非常非常难得的配方。所以我必须老实说这个唇膏呢是我就是近期以来试用这么多日常色我觉得是最让我惊艳的，不管是从它的发色、它的饱和度到它的持久度到它保湿。最后呢我也很喜欢它的那种低调的光泽的缎面质地，我觉得是一个没有什么好挑剔的一个好用唇膏。最后呢还有一点要跟大家提醒的就是它的饱和度非常非常的夸张的好，所以你在下笔的时候呢要很小心确定有没有会在你的嘴唇里面，因为它真的一层就饱和，所以在使用这个的时候下笔的时候要小心。另外呢它口红的那种尖头的设计比一般的就是尖头设计还要再更尖更长一点，所以你如果第一次用的时候呢你要稍微习惯一下它这次特别设计的马眼型的切割。这一次三月新推出的高跟鞋口红我已经在药妆店的架上已经看到了，他们这一次的唇膏定价是520元，所以你如果刚好有就是点数啊可以去折抵啊，或者是刚好有碰到就是彩妆85折或者77折的时候，我建议可以那个时候去买。这一次新推出的高跟鞋唇膏呢不管是从包装呢还是从口红本身真的都有就是专柜级的表现，所以强烈推荐给大家。另外呢这次他们还新推出的腮红跟修容盘，
这个是他们家的三色立体腮红修容盘，然后颜色各自一二三套。这一次的包装很简约，很可爱，然后是扁扁小小的。然后我觉得很棒的地方呢，是它直接把就是颜色印在包装上了，所以就是你一拿起来你就知道说这个里面是什么颜色。我觉得这一点很棒。其中呢，他们出了两个，我觉得是很适合拿来当腮红的颜色，分别是一号。一号的话，它是一个珊瑚的颜色。那这一次呢，他们有这个很特殊的，就是三色切割的设计。平常如果你想要只有珊瑚色的话，你就可以只涂这一边。那如果你想要它稍微亮一点，可以涂这边；想要它稍微暗一点，可以涂这边。那今天呢，我是使用 Common Clio 的刷子，这个是他们家的专业完美腮红刷。应该是201号，对，201号。它这个刷子刚好就是可以用在这一个。就是主要面积的地方，所以在使用的时候还蛮容易的。我今天使用的时候呢，我是全部混着使用，可是你在使用的时候你可以自己就是选择你想要怎么样子搭配。它的二号呢是属于比较莓果色的，那这个呢就是很漂亮，就是那种大家很喜欢那种干燥玫瑰的颜色。但是我觉得它超好看的是它这边还有混一个很深的，就是那种樱桃色，所以你也可以同时画像这样子比较时尚感一点的红色腮红。再来三号呢，是它这一盘我觉得是最适合拿来修容的，它里面是含一个很适合修容的咖啡色，那它是带一点点暖暖的咖啡色，所以我觉得它很适合拿来上在就是脸部这个位置，所以呢它可以就是将你的脸画得非常的有立体感，看起来是一种 V 脸的效果。然后同时呢，它还有含一个打亮色在这边，所以你如果刚好想要找一个腮红跟打亮同时兼具的一个修容盘的话，他们这一次的三号非常非常的适合。它的修容呢，我觉得颜色是很低调的，是很适合拿来层层叠叠来画的，所以你如果是一个没有用过修容的新手也不用害怕，反而呢是腮红呢，我们就只要争取一点点使用就好。腮红修容品的定价呢是660，然后他们家的这个201号刷是定价420，所以一样的现在都在开价已经可以买得到了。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分享，记得所有的产品资讯呢我会放在下面资讯栏，所以记得点开下面资讯栏来查哦。好，照惯例我的 Instagram 在这边，所以等你欢迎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同时我 Facebook 这两个平台都要 follow， 每个礼拜三跟每个礼拜天8点到我的频道，所以等你会播出新的影片，所以记得按下面红色订阅键订阅我的频道，或者是按旁边这个泡泡订阅我的频道，我会把我上一支影片放在这边，以及推荐给你的影片放在这下面。所以看完今天这支影片之后呢，你还有这两支可以看哦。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